这周还是居家办公。家里的样品越来越多了，到处都是东西。我们新做的卷尺，是一个非常复古的这种红棕色，就是我们 desk 的两个颜色，还有一个这样的米白色，感觉很精致，上面压印出来的这个图案，好喜欢呢。Work from home， 完全忘记翻日历，啊，一翻就到。的午饭，香菇、虾仁、鸡蛋。三种超爱的食物在一起，这是一个完美的组合。我要出门喝一杯咖啡。今天的太阳还挺好的，赶在太阳下山之前出去晒晒太阳，走一走。今天戴一个这种长一点的耳环。今天就穿这件小外套，真的还挺好搭的。然后里面那件内搭我本来都收起来了，因为升温了嘛，然后这两天又一整个大降温，所以我又把它拿出来了，准备出门了。嗨，对，我最近真的超爱这个包，又好背又好搭，主要它容量也很大，然后又很轻，就每次随便穿什么感觉背上去都挺好看的。堆了好多快递呀什么的，骑个车子过去。Kiss the past goodbye. I'm longing to live this free life I've been hearing about. You'll see us howling like
Cause nothing is stronger than wanting what you might get. 好久不见。Oh no. 哎，走之前新买的一束花都已经干了。希望它还可以长回来。担心被风吞了好多芒果，而且超大的，再不吃它就要烂了。我爸还给我带了很多他自己做的吐司，这次也是巧克力肉桂味的。这个芒果吃下去就已经饱了，可是我还是想吃点什么火腿肉肉咸的。千树万树梨花开，还有两片火腿要赶快吃掉了。奇怪的形状，芒果大吐司。奶油加芒果真是永远都吃不腻。
我刚去拿了快递，因为今天下大雨，全湿光了。这是我买的一件蓝色的衬衫，比较适合春天穿，因为我有很多咖啡色的西装。这颜色还蛮正的，也不会显得皮肤黑。然后，这个是我之前去那个永康56号的时候，他们家现在还会有卖那个中古的餐具。然后我就看上了一个这个盘子，上面是非常复古的这个植物和蝴蝶的图案，好喜欢。还有两双袜子，这个袜子蛮舒服的，之前我买了一双白色的，所以我又买了两个别的颜色。这个是我新买的一副刀叉，当之前我不是买了一副那个 horn 的那个系列，这一套就是绝绿色的，更复古一点的颜色，好好看呀。这里还有一个大箱子，估计也是收纳的东西。这个是我买的一个沥水架，就想放盘子，现在盘子都是平铺在桌上的。还有一个平时放蔬菜的这个小篮筐架，这样然后两个篮子可以这样侧着挂在上面的。好，这个是我买的那个米松马的首饰，感觉已经过了很久了，终于到了。哒啦，很精致的感觉，尺寸买的是 OK 的耶。这个是我买的抽绳的垃圾袋，是一个餐具架，但它这个味道有点大，我要先透透气。还有一个这种比较复古的简单的碟子和碗。说这个梳子真的超好用，我也是在网上种草，就可以把头发梳得很蓬，而且一点都不会把头发拽得很疼，然后也很按摩头皮。就感觉自从入了这个梳子，我就开始喜欢上梳头，然后用这样梳一下。这个面膜唯一不好的一点就是真的太容易在搅和的时候就干了，所以每次我弄的时候都很紧张。今天是居家隔离的第二天，然后早上已经收到了发来的暖心大礼包，我粗略的看了一下，东西还挺多的，等会给大家看看我都收到了什么。反正比我爸妈收到的多，他们那边现在街道还蛮严重的，所以都非常的小心翼翼，所有的东西收到都会
各种消毒啊，然后保鲜。还好我爸妈家有一个非常大的冰柜，所以他们可以冻一点东西。那我这个冰箱就比较小，所以我之前有开玩笑说一直在玩俄罗斯方块和华容道，就是把东西尽量都分得比较整，然后这样可以在冰箱里塞很多的它是有坏的东西。然后心疼，哇，它已经开始干了，它这个真的是太快了，赶不上它的这个变干的速度。我吐好了。我今天就是收到这两袋，然后这个就是社区发的，这一袋是我大概四天前团购的一袋东西，感觉真的蛮多的，有花菜、茄子、青椒、洋葱、土豆、西谷瓜，还有生姜，太好了。就是我感觉我的冰箱真的塞不下。哦，还有莴笋，好多土豆呀。这个是我订的水果，火龙果、香蕉和两盒草莓。真不错，竟然还能送到。我都以为我最后这波水果买失败了，没想到它还送到。这两盒草莓我感觉有点危险，因为它已经在熟透的边缘，然后又被挤压了一下。哇，但是好漂亮，感觉现在弥足珍贵的两盒草莓。我就从来没有买过这么大的生姜，这么大，给你们感受一下。感觉我的工作量还蛮大的，我先处理一下土豆。漂亮的鼠宝宝们，把它泡起来，这样不容易锈。还好我之前囤的比较多这种保鲜袋。现在土豆就是一次性全部把它切好，然后放在袋子里，放在冷冻室。我就冻一包，因为每次可能用不了这么多，所以我一次不能把所有东西全部冻在一起。第二包，我感觉我收到的这个茄子稍微有一点磕着了，应该要赶快吃掉，不然就会坏的。我很头疼的是这个花菜怎么搞，一整个太脏了。刚刚收到说像大蒜这种可以用锡纸把它包起来，这样可以半个月到一个月都不发芽。刚刚把莴笋的叶子给扒了，把外面的皮削一削，我就冻到冰箱里去。我今天解冻了一大块牛肉，我想说可以先把它给焯出来，然后这几天分批吃。我现在找到了炖牛肉的方法，真的是一次比一次好吃。这个青椒炒土豆，然后留了点牛肉可以炒泡菜吃。
做泡菜吗？在烧水，最近早上每天都喝一个鸡蛋茶，那个是我妈妈叮嘱的，喝的是比较养生，就是把鸡蛋打散了以后，开水冲下去加点蜂蜜就好。这个味道一点都不奇怪，你们家的蜂蜜是甜甜的，趁热赶快喝掉。我今天早上打算吃贝果，还有一点火腿和芝士片，然后这个是我冻的那个 cream cheese， 我担心它坏掉，所以就切成一块一块的冻起来。这个就先让它在室温里面软化一下。这两天在家就是自己用摩卡壶做拿铁，先把牛奶热一下。还好我之前囤了一包咖啡。我把贝果上下弄反了。
满足。嗯。不错，嗯。